，hello，怎么啦？妈妈去拿牙刷杯来给你刷牙，好不好？哦，你去刷牙，我们去刷牙。哎，来，宝宝，让宝宝刷牙，宝宝自己刷，哎，自己刷牙。对了，自己刷牙，刷牙。你拿来吃啊？你笨蛋！玩一下，就也刷一下嘛，反正这个是360度旋转的，刷一下啊！你要刷你的门牙，你里面的那个做牙都没有，你还刷个屁呀！哎，先刷牙嘛，先刷了再去弄嘛。好了，让他。哎，好了。他就想喝那么水。你口渴吗，宝宝？他嘬那个水喝。这几天不发烧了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又咳嗽了。昨天下午来就咳嗽，然后咳的现在感觉还咳得蛮严重的。你等下去搞点枇杷叶吧，然后用来给他煮水喝。好。那其他的药他也不肯吃。他应该就是那个感冒后遗症了，现在开始咳嗽了。之前没有感冒呀。不过不发烧还好。只要不发烧就比较放心。小孩子就怕他发烧。哦，不要了呀！妈妈给你刷。他今天反正就这2天不舒服，他就老是有点闹。掉了，妈妈给你捡起来。哎，我们去洗一下好不好？洗一下好不好？啊，洗一下的，爸爸去洗一下。啊，洗一下。来洗一下。给他刷牙，他好开心。他就这几颗大门牙，8颗牙齿，8个月就长出来了，最近也没长新牙。洗一洗，刷一刷，好啦。你还自己玩吗？自己玩一下，自己玩一下。我们家下面这里自己种了一棵枇杷树，今年也结了几颗枇杷。然后小胖去那里摘几颗枇杷叶，然后就给他煮水喝。他也愿意喝，之前有咳嗽的时候也喝过，喝2天就好了。可以啦，3片4片就够了，给它洗干净就可以了。摘了7片，妈妈说要摘单的好一点，寿司单好一点，给它洗一下啊。要把这枇杷叶后面那个毛毛都用刷子刷掉。宝宝，爸爸在给你刷叶叶啊！你也想去玩水啊？他就想去玩水。不能玩啊，你感冒了。就拿这个煮啊。好。要放糖不？不用放糖，他不能吃糖。直接放水是吧？对，他能喝下去，他以前喝的。他想去玩水，没给他玩，然后再撒泼，然后外婆就给了他一个肉丸，他现在吃的开心了。肉丸好吃不，宝宝？好吃啊，好吃，真好吃。吃个肉丸，你看你哭了一下，鼻涕都出来了嘞，就撒泼嘞。不给玩水，他就撒泼。快吃，快咽了，宝宝。快吃啊！来啊！吃完饭我们就喝枇杷水了，很香的哦。宝贝，哎，对了，真乖，他吃饭还是很乖的，反正就算生病，他也一直都有吃饭。不要吐了，不要吐啊！哎呀，怎么吐了呀？怎么办？刚夸你来的呢。不能吐。600多吃了，快来，宝宝也吃一点，哈哈哈！你跟600吃啊，快来，宝宝，快来。他就一直看600吃，在吃骨头。哈，真棒。你600也吃，你也吃啊，最乖了。枇杷水煮好了，喝点宝宝。
在吃玉米。吃玉米，这个玉米是不是有点老啊？这个。给我冷点不嘛？拿个嫩一点的。那个冷的，那个冷。来，咱们喝点水。这个冷。好喝吗，宝宝？枇杷水。那就不可受了，你说哦。这枇杷水其实很大一股味道的，让它多喝。还有点壳的。有点壳。对，不要辣，还有这个啊，好，这个啊。不过弄不了。哦，要吃嫩的。吃嫩的。那老了嚼不动了，不过。老了就给我吃。